没有萨库拉，都很欢乐，都一直笑，我们很严肃。对啊，我们很严肃，没有啦。好了，那时间的关系，我要带给大家最后一首歌。那这首歌是我把自己返乡的过程，就这二十年玩音乐的心路历程，然后想说把它写成歌曲。就是反正就是不管做任何事啦，就是希望你一定要坚持，不然有些时候你很难的得到家里的认同。就至少你要先做到坚持，啊，有一天你才可以证明给家里看这样子。最后一首歌，自己的歌，谢谢。喜欢民进党，对，虽然今天活动是很棒的，但是，对，但是他们里面真的有一群年轻人，他这个活动其实是一群年轻人，他们想要这样做，让更多比他再更年轻的，就是三十几岁人想要二十岁的人去知道这件事情。我觉得这些人的用心是需要被鼓励的，那大家给这一批年轻人一个掌声好不好？感谢有这个活动，对。所以民进党要加油，不然应该会被时代力量干掉了。
谢谢。谢谢。